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 Chapter 3读书计划的部分。我们是见人 recommend goods， 推荐好东西、好消息。在每一堂课的开始，我们都会稍微回顾一下，我们应该要具备考试的观念。第一个就是我们做完的事情都要有反馈价值，我们正在做的事情要有明确的目标性。随着计划进行，未来要做的事情必须呈现简化趋势。那这堂课我们要带给大家什么样的内容呢？第一个就是我们要先来厘清一件事情，学习与考试的差异性到底在哪里。第二个点就是读书计划的策略，告诉你们我当初在考试的时候是怎么样给自己定读书计划，读书计划里面有哪一些条件，考量到哪一些点。第一个我要谈的就是学习与考试的差异性。我想很多人都一直没有理清楚自己到底在准备国家考试的时候是在学习还是在考试。其实一直以来我们在学校的教育升学体制里面，学习的验证机制我们都用什么？都是用考试来验证我们的学习状况。但是有没有发现，其实我们的考试都是有所谓的偏向性的。什么意思呢？我随便举个例子，比如说考国文好了，国文有字音字形、文言文、白话文、古诗词歌赋，各式各样的内容在里面。但是如果你专注于加强你的字音字形，你会不会拿到好成绩？并不会。无论你怎么加强训练字音字形，都不会拿到好成绩的原因是因为考试字音字形的比重非常非常的低。也就是说，考试本身其实是有它的攻略方式的，跟你学习的好不好是有那么一点关系，但是又不能说完全相关。我们常常在国中、高中的阶段会看到很多30天冲刺班、100天冲刺班。为什么我们的考试有办法用一些短期的冲刺就可以得到好的成绩？难道是因为我们学习的比较好吗？其实不是，我们往往都用一个考试的模式去验证我们学习的状况。你要搞清楚自己是在考试，而不是在学习。考试就是为着得到好的成绩，做出相对应的准备，做出相对应的分析，去厘清哪些东西比较会考，比较常考，比重比较高，而不是通泛的学习。考试这件事情跟学习必须分清楚，避免我们在花了更多的精力的情况下却得不到希望的结果。那我们来看一下简报的表格。首先学习呢，它的目标就是为了要融会贯通，准备的过程呢就是稳扎稳打去准备。它的优点就是理解较为扎实，考试的时候呢成绩取得也比较稳定，可以稳定的取分。但是它有一个缺点，就是在考试范围相当大的情况下，它没有办法做出针对性的准备。也就是说，你可能会花了很长的时间准备一些不会考的东西，你可能连考的东西也会同时准备，但是你也同时花了很多时间去准备不会考的东西。那考试的目标是什么？考试的目标是掌握考题。准备的过程呢，当然就是会考的尽力吸收，不会考的看一眼都嫌多。而我们就必须去做到过滤出哪些东西是会考的，哪些东西是不会考的。那考试针对考试的准备，它的优点是什么呢？就是读书效率比较高，精准的猜题可以快速取得高分，准备的时间比较短，阅读的量也会比较小，就会花比较少的力气。但是呢，它的缺点就是于学科理解后较不扎实，内容久了之后就很容易忘记。那读书计划的策略要如何执行？其实这是我整理我过去考试的经验去归纳的。那我的理想的目标是每天阅读的时间不超过20页，因为我不是那种可以一直坐在书桌前面一直阅读的人。那超过20页的话，这样的内容量对我来讲是一种负担，没有办法好的吸收。每日的读书时间不超过4小时，也是考量到我的专注力。超过4小时的话，其实我的精神会比较差，那读书的品质也会相对下降。再就是各科考试的熟悉
练习必须练习到至少历届考题90分以上。以我的经历啦，就是进考场之后成绩大概会掉10分，每一科都会掉10分，所以我会要求自己至少练习到90分以上。这样子的话，成绩如果表现失常不稳定，至少还有一定程度的成绩可以拿到。再来就是每一科要念到4轮，尤其是专业科目的部分要念到4轮。这个呢是我自己的经验法则。念到4轮的话，我对于专业科目的理解程度会比较深，会比较详尽。那4轮听起来是一个相当庞大的工程，到底要怎么样计划才有办法在短时间内去完成4轮的阅读，有效的阅读？那这是我们在下一个章节会带给大家的。再来就是计算条件，为什么叫做计算条件呢？其实这有讲到我等一下会带给大家一个，我帮大家准备了一个 Excel 档案，就帮大家可以清楚的计算自己读书计划的耗费天数，够不够准备考试。那我当时给自己读书的要求就是每一周要有1天的休息日，要有1天的预备日。也就是说，当你执行读书计划不在预期内，你可能遇到饭局，你可能遇到要外出，你可能没有时间念书，那你1周至少要有1天可以来弥补你前面流失的进度。最后考前1周不碰书，这是我个人啦，我个人就是考前1周不碰书，希望能让自己比较平静一点。那有些人可能没有这个问题，他考前1周不会紧张什么的。我是怕自己一直碰书会过度紧张，所以我考前1周是不碰书的。再就历届考题，第1轮安排每日最多测验并检讨2年度的试题。什么意思？就是为了确保我考历届考题并检讨题目的时间不要压缩得太短，因为我担心自己检讨的品质太差，所以呢，我会要求自己，如果当天是要安排考试跟检讨考题的话，1天只能考2年的考试，检讨2份考卷。依照我未来下一堂课会带给大家的笔记方式，我初估是这样子：我第1轮念书的时间到2、3、4轮念书的时间，2、3、4轮的时间总和可以压缩到第1轮念书的4/5。这是我自己的成效是这个样子，也就是说，我念第2轮、第3轮、第4轮的时间只花了比第1轮还要少。那怎么样可以达到这个效果？就是每一轮不断的精进，不断的压缩时间，可是可以达到一样的阅读效果。那我时间上是依照这样子的比例去做计算。再来就是模板的使用，这个读书计划模板的使用方式，其实只是帮助大家去检视我们今天在定读书计划，在这个时间区间里面，假设我只有3个月时间准备，4个月时间准备，我到底时间来不来得及去完成这个读书计划？我来简单介绍一下这张表格里面呢，灰色底的部分，灰底的栏位是必须由我们自己手动填入的。我们随便写，假设我们今天是念法学大义好了，然后专业科目2，我们假设是念劳工行政好了。假设我们法学大义是500页，劳工行政是350页好了。我们随便举例假设，那我们1天最高上限可以念20页好了。那历届考题的念的份数，我们就准备个5年份好了。这样子。那我们来看一下，这里还有一个栏位，假设我们只有2.5个月可以准备好了，好不好？2.5个月可以准备就是75天嘛，对不对？哇，这边跳红字的代表什么意思？我来跟大家解释一下。我们的备考天数如果是75天，那照刚刚所说，每周的休息日要安排1天，每周的预读天数要安排1天，也就是说，我们实际上可以阅读的天数只有46.57天。那我们光念完第1轮就要用几天？用47天，这个是算出来的。每天念20页，然后历届考题2年份的量，考试加检讨花1天的时间。用这样子的消耗天数去算，第1轮念完就要47.5天，也就是说，我们势必要做一些改变。比如说，我这1年度可能来不及考了，75天不够我准备，那我就报考下一年度。或者说，我75天一定要去考试，
那我要做什么准备？比如说我每天念的页数要提升变成25页好了，那我不能考那么多试，我可能只能做到3年的历届考题。假设是这样子那我完成之后，计划可不可以执行了？我们可以看到1年可以执行了。那但是美中不足的是什么？我们剩下的天数够不够我们完成2、3、4轮的读书？不够，只够完成多少？又增加0.97轮，也就是说要2轮而已。不然就是要把预读天数跟休息天数全部花费进去，你就完全不能休息，这样子去念，除非是这样子，不然就是我们历届考题就各做个2年度，每天强迫自己念30页。那你看，在这样的高压强迫之下，如果你是一个定力比较强的，你可以接受长时间坐在桌子前面阅读，你可以接受这样子的严苛条件，在75天里面去备考的话，你可以看到我们完成第1轮消耗天数变成30天，完成第1轮之后还剩下16.24天。依照未来我会教大家一个笔记方式，可以缩短自己2、3、4轮的读书时间，可以提升效率的话，那预估可以再多念2轮，也就是你原本念的第1轮之后再加2.01轮，也就是3轮，总共是3轮。那这样子去备考的话，还稍微比较有机会。其实人都还是要生活的，我们没有办法定出一个太强迫自己的读书计划去影响自己既有的生活。我们还是要考虑现实面，除非你就是辞职全职考生，去这样子准备考试，不然其实生活还是要过得下去。我希望我们的读书计划是能够贴近现实，贴近我们的需求的，而不是一昧定一个非常严格的读书计划，结果做到一半的时候，你发现你做不到。那这样子定读书计划其实一点意义都没有。历届考题熟悉并理解当时我给自己的标准是这样，95分以上。每个人都可以看自己的表现去调整啦，这个内容可能跟我课堂上讲的不一样。当时我这边是写95大家可以依照自己的需要去给自己定，时常提醒自己你的标准在哪里。最后就是各科科目最好是念到4轮，这样才能够对专业科目的熟悉度有一定程度的了解。好，我们回到课程简报。最后我们看一下2个带过我朋友去考劳工行政跟司法特考的这个模板使用的范例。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范例，劳工行政与劳工法规大意，它的总页数是323页，法学大意是255页，每天阅读20页。历届考题的年份，每科都是做7年份的历届考题，它的备考日数是2.5个月，也就是75天。它算出来的结果就是第1轮执行计划结束之后，还有10.67天的日数，就是他专业科目没有办法念到4轮，他就是只能念到多念1.11轮，也就是2.11轮，总共各专业科目历届考题必须熟悉并检讨理解到90分以上，这是我对自己的要求。我希望大家也是用这样的标准要求自己。再来就是各专业科目标准念4轮为佳，我认为念4轮才能够有足够的熟悉程度啦。那至于怎么样用短时间可以完成这个，我们在下一个单元会讲。再来看第2个范例，它是在讲司法特考。民事诉讼法跟刑事诉讼法大意是664页，法学大意是255页，一样每天至多念20页。历届考题年份数是做10年份的考题，各做10年份的考题。备考日数是2.5个月，也就是75天。那当然，我们实际可利用天数只有46.57天，为什么？因为我们前面讲过，7天里面有1天的休息日跟1天的预备天数。好，那这样的计算结果是怎么样呢？是负9.38天，也就是说，他在第1轮执行读书计划的时候是做不完的，他可能必须消耗一些自己的休息时间跟预备天数，来弥补第1轮执行计划做不完的缺憾。
那可想而知，当然也不用想要念第2轮、第3轮、第4轮了。发生这种状况的时候，你可能就必须考量把历届考题的年份数降低，或者是强迫自己把每天的阅读量提高，这也是一种方式。或者是把备考日数延期，不要在这一年考试，让备考日数提升。非常谢谢大家今天聆听这一堂课，希望这样子拟定读书计划的方式能够帮助大家清楚的知道自己能不能在时间里面准备完要考的考试。祝大家考试顺利。